这就是真正的危机啊！就像昨天那个纽约的某个这个组织啊，这个他发言的时候，他说一句特别有意思的话，他说真的是爆料革命新中国联盟让我们有一个很小的微微的一个火苗啊，让我们知道了这是生化武器，而且呢，这是和中国人没关系，是共产党。就跟你七哥就是开会的人，几乎90%以上的人都是说老实话，没把中国人和中国共产党分开的。所以共产党造这个孽，下一步的经济一旦崩塌，都恨中国人。啊，疫苗倒地死、梗死、什么心脏死，都恨中国人。所以在海外的朋友们、兄弟姐妹们，特别是我们战友们，真要注意。你别以为文艺，你觉得你漂亮，你在日本，你觉得是不是时间长了不动你，不是那么回事啊！一定的看着你不顺眼啊，而且一定会有危机。你别瑞士，我讲英文讲得好，然后呢，我在这儿怎么着，一点都不会，半点都不会你有帮助。可能因为讲英文，你讲的多了，人家死得更快，听懂你说的话了，是不是？但你还是中国人啊，这种感受我这几天我就是没办法形容的，我就是今天特别告诉战友们，不要被打了疫苗啊，不要被这倒那倒的给出车祸啊，给成为次生灾难的受害者。还有一个要做好长期准备啊，再一个就是华人被排挤的灾难即将到来啊，我估计在明年上半年到下半年你会感受的很彻底啊，我在这感受的。